玩两天，这是你们的粮食跟水，好好在家看家啊，来吧。不许拆家，珍惜狗命。哎呦我的妈！好好活着，我在这看着你呢啊！不许拆家，拜拜啊！珍惜狗命，好好活着。我的妈呀！来来，过来，沈阳的，过来。我就纳闷了，我为啥养狗呢？是钱没地儿花了，还是脑子里进水了？我跟你说，你这样的，要不因为过年吃狗肉，我现在就炖了你丫的！哎呦我的妈！来，你过来，过年才炖呢，回来，过年才炖呢。哎呀！